东西放这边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礼拜一再请吧。 第一步终于已经完成，现在我离那个位置也不远，一旦坐上那个大位，到时候我就能呼风唤雨，世界就在我的脚下。想当初，为了要有今天的地位，要斩断和妈妈兄姐的血缘关系。 还得蒙蔽自己的良心，我心里是多么的痛苦。为了以后成就，我会忍下。你来家冲下，我你要冲下哦。我是三五娘，你下我，你动作就要前面收窄。你今晚赶快出去哦，我待会会派空，你气够没？阿健，没有关系，让他进来。你先下去吧。 到我搬来的这个新的办公室，第一个跟我道喜的是你，请坐。姑娘，我今天来不是来跟你道喜，我是来劝你回头的。你凭什么叫我回头？姑娘，你绝对不能帮成龙会打官司，你一定要听我的劝，好不好？不帮成龙会打官司？你说说看，为什么？ 你的理由该不会像你妹妹一样，说成龙辉是坏人？我现在说的是，成龙辉很有可能是当年害死爸的幕后主使者，这理由够充足了吧？那我们再说说。18年前，爸被害死的那天晚上，我刚好躲在货车的后车厢，我听到一个男人打手机，要他的手下害死爸。 而那个男人手上带有黑色宝石的戒指，那要怎样？爸是我没多久，有个证明代表来家里领像，刚好他手上带有同款的戒指，那个人就是陈龙辉啊！想不到还有这样的事情，这是真的吗？后来我听心里说，害死爸的凶手，那个人叫周广达，这也是他亲口承认，而我也有调查过。 周广达当年也是跟在成龙威身边做事，所以我合理的怀疑，这所有的一切都是成龙威的阴谋。光凭这一点，你就不应该帮他，不是吗？据我所知，成龙威是一个行善的人，每年都捐很多钱做公益。像他这样一个人，怎么可能会害人？温良，这是我亲眼看到的，难道我会骗你啊？ 不管你怎么说，我只知道陈龙辉帮我介绍蔡永春给我认识，也是因为这样子，我才有机会走到今天啊。我是一个知恩图报的人，既然陈龙辉对我有恩，我现在来回报他，我有做错吗？为什么到现在还执迷不悟？好，你说你是知恩图报的人。 那你就不该不认生你养你的亲生母亲，更不应该把他赶出去。你现在干嘛？在干嘛？不要想打我是吗？我警告你，上次在事务所打我骂我，我没有还手，那是因为我尊重你啊。你不要得寸进尺，我不还手，并不代表我怕你。我让你一次，绝对不会让你第二次。如果你敢动我，我一定告你。 回娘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对你动粗，我只是希望你能看在我们是同父母的情分上，听我的劝，不要一错再错，不要让天上的爸妈感到遗憾，看到我们兄弟相残，好不好？天上的父母，我的爸爸是谁？我的妈妈是谁？
根本不知道，我5岁离开家里，有没有人照顾过我？爸爸是好是坏，疼不疼我，我一点印象都没有。他们对我有什么情分？再说，血缘算什么？我根本不认识你啊！18年后。 你突然跑来说我是你的弟弟，我现在有没有你们这些兄弟姐妹，已经没有差了。我现在是靠我的双手，靠我的能力，还有我养父养母，才会有今天。我现在要做什么事情，帮谁做事，根本一点关系都没有。 下跪过，我现在跟你下跪，我只希望你不要误入歧途，赶快离开承恩会，从今而后当个有良知、有正义感的律师，这才是正途啊！你在干嘛？ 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大哥像小弟下跪，更何况我根本就不认你这个大哥，随便你怎么跪，我不会动心的，你快点走吧。难道你真的不肯回头啊？总有一天你会后悔的。后不后悔是我的事，18年来根本就没有人关心过我。 不要再假惺惺了，没有你们，我一样过得很好啊！我告诉你，以后我也会过得很好，不用你们来教我。你到底要我怎么说，你才会懂啊？我都已经这么苦口婆心了，难道都不能让你明白？你在干嘛？放手！我刚刚已经警告过你，放手！ 说的是真的吗？陈龙辉真的是我杀父仇人吗？不管陈龙辉是不是害死我爸的凶手，现在最重要的，我要站得稳，我要努力作为成功的人。等我站稳脚步之后，如果陈龙辉真的是我杀父仇人，我再去找算账。 是吧？我没事，我今天约你出来不是要谈我的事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。什么事啊？说来话长，也是我不对，我不应该隐瞒你这么久。其实，阿姨，你快说啊！其实。 我才是文良的亲生母亲。什么？你是文良的亲生母亲？那你18年后，想到18年前，我们一家人被坏人追杀，我的。
三个小孩子跟我失散了，又再一次的意外，我失去了记忆，失去了，没有办法想象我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。其实我的人生是一片空白。原来你就是文良的亲生母亲，难怪文良都说你做的菜跟他亲生妈妈做的菜口味一样。可是凤仪，记得我们上次在文良家的时候，你说你的儿子从小就送去给人家养了，你应该那个时候就知道他是你的儿子，你为什么不认他？为什么就不直接承认你是他的母亲呢？我要怎么承认啊？在找到他之前，我先找到我的大儿子跟女儿。可是我的女儿因为误会不肯认我，我就很担心，万一我两个孩子也这样的话，我该怎么办？后来我看到文良这么有出息，我又高兴又害怕，我不敢跟他相认。没想到还是让他发现了。什么？原来文良已经知道你是他亲生母亲了。他怎么从来没有跟我提过啊？他当然不会跟你提起，被我料到了。他的价值观怎么会这么偏差？他怕我影响了他，不肯认我。他不肯认我。文良不肯认你，阿姨，不可能啦。文良一向对他的养母很孝顺又很听话，而且他常常跟我说，他希望有一天可以找到他的亲生母亲跟哥哥姐姐，所以他不会不认你的。也不过伊就是心肝了淡乱，一款的老母伊都无爱。我即马挂心的，不是伊要认我，不是认我，我是伊老母，我敢若烦恼伊行唔着路啊！没想到文良为了自己的前途，可以这么狠心。你想好？阿姨，我已经不舒服很多天了。你有心呐！哪呢？是我们两个哦。阿姨，当然是他的。哎呦，啊，当然是要安怎啦？